大幸福，一年一度的大闹坑比赛。今年参加的队伍有2队，其中一队就是咱非常了不起的大幸福队，家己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白大虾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小姐。你看我这个气势，你都知影。来，另外一队，互恁家己介绍一下。好，小朋友看头前大声讲出咱是什么队？我是保健泳水队。自我介绍你是？我是大静怡。我是苏定峰。我是郭彦明。我是苏武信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要比赛啊！是啊，是啊。红小金白大虾，你是千万唔当说咱的探险队，知无？无可能啦！这样呢，老子对厉害。歹势，你莫甲阮看起，阮小朋友足厉害，无即摆先来呛声一下。来啊，来啊！像，代表你快点表情好不好？输的时阵莫哭哈。好啊，我甲恁讲，恁就是所有的队员做伙话，阮今仔日派一个人出来的啊，就是咱的洪小姐，教你啊好，无问题。安尼就先由恁来啊。好，我先。来哦。咱做伙非哦。常了不起啊，起啊小拖音者。好啦，准备开始。非常了不起。好，看到无？我知。大姐，大爷，八亿。8亿咯。大爷，8亿足悬的咧，写足大声咧，大爷哦。厉害。安尼咱敢若有小可压力啊哦。你表现得真好。好，即摆就换阮啊。来哦，准备好。你就细声。非常了不起。啊？哈？哇，啥？大姐，哇，101。 100块。啊，你是偌济？你是8亿。 8亿啦，我赢！小朋友，咱赢！哇！我赢啦！既然呢，我即摆要宣布的是，赢的队伍是大幸福红小金白大冠军啦，歹势啦什。么冠军啊？等一下，我上大声呢，应该是我赢才对啊，你是看唔对是无？阮101对唔对？你先摕。对啊，8亿对啊。你拢无好啊，看海报。安怎啊？大闹坑比赛，来，看清楚。哦，什么物件？安怎？有看到无？我甲你也较清气的啦吼。现楼啊，船长有随时调整规则的权利，哇！所以我就感觉讲哦，咱应该是爱比细声的，对啊。对啊。嘿，爱分贝大声嘛无效啊，分贝遮悬要创啊，咱就是爱改加就赢。你安尼根本就是甲阮骗啊！迄比赛就是爱公平的竞争，啊实在啊老实，哪有人安尼清清彩彩就改规则啊？安尼都无公信力啊！以后想要甲你做伙比赛啊？毋是啊，我哪有甲你骗？无有写啊。咱一开始比的时阵，你嘛无问我讲，到底是要大声还是细声，要悬还是加？你安尼袂用，我跟你讲，比赛本来就是有输有赢，输就输，你就爱接受，你安尼输袂起，安尼你就赢，阮就是你比加啊。不，小朋友拄到这情形，你有啥物想法无？袂爽。袂，你讲啥？你袂爽，你看下表情无？啊，你安怎？欢喜咧。生气。生气，我恐怖的。袂爽。咁咪安尼？生气。生气！你看阮小朋友啊，我刷刷去啊，我无想要摕宝藏啊。你安尼会啊？我们来动那个。这毋是咱真正敢若毋对咧。啊，安尼哦。好啦，我较回心。好啦，歹势啦。刷刷去啊！你莫摕宝藏哦，莫喂啊！你互我一改过自新的机会，我后摆佫袂安尼黑白变啊，会使无？一届机会，互阮摕宝藏是无？是这意思？对好啦。啦，无嘛，我咯勉强阮家己接受你的爱，啊？互你一届机会。我是看伫电风个对啊。他真无欢喜，咱真正爱互伊摕宝藏啦。好啦，我摕宝藏。真正歹势啦。好，我后摆会写清楚，好无？敢会用诶？挺好哈，我了你啦。摕宝藏啦吼，啊恁尽量啦。尽量摕啦，拢互你啦。来，拢互你。准备接招，现在教。做火球进步，4位队员爱合力控制球啊大球，看球上尾落落去迄个几号，另外一位队员就要向前踏几步，而且回答出共声母的字，
阮的船员卖伫竹仔搭内底，甲恁斗相共哦，嘿嘿。没啦，笑嗨嗨，因为咱要来提宝藏啊。不行，哎呦，敢若压力真大哦，敢会压力真大，会紧张无？淡薄仔哦。你今年几年啊3年啊， ？3年啊。哦，啊，你有兄弟姊妹无？有什么人？哥哥有哥哥哦，迄是恁哥哥。是真的哦。哦，啊，伊对你有好无？不好，无啊，恁两个其实兄弟姊妹就是安尼啦。爱相拍啦。哪弯哪差，感情会愈好。对啊，啊，哦，好啦，无代志啊。哎，啊，无代志，无代志。考出来，靠，顶生意会，咱无压力吼，无压力，无代志，无代志。好哦，啊，你是准备好未？好啊，好啊，我跟你讲哦，安怎摕到大片，就是惊5架，就通摕一块大片；惊10架，通摕2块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现在个。来，放起啦！好，来，介绍我听清楚哦。介绍在，好，好小钱，好小钱啊！哎，有机会来，。有啊无？有啊无？啊，去小钱呀，好小钱，哇，2包，来，金两 ，TS 是知有啥物字？知 JJ 这。 JJ 哦对哦，你来听我到啥讲哦？这啊，好起啊！来，你收过啦。来，啊，你还好小钱，好小钱，好小钱，哎用头来扣哦，一包包嘛是，H 包。是好，好有啥物字？好康，好康，哎呦，不行厉害嘞！来，好起啦！我想到嘞，我想你就好呀。一包，几两包，一包，一包哟，KH 是科有啥物字？康北，啥？康北，空吧。空吧，好对，空吧。好起啦！讲空吧，这哎，金，顶好厉害嘞！金能 K 是哥有啥物字？哥，哥，你搁要讲着恁哥哥就对啊，哥对，哥哥，好起啦！勇加油！金，好厉害哦！我是啊，3分，就是3分，无比赛。好一个，康谢，康贝，较紧嘞，莫拖时间。所以拍摄 K 是哥有啥物字？哥是哥，康哥公主，咪哥，你哥对。哎呦，来好起啦！一样的哦。金，对啦，去金呀，金，啊，金，来哦！来，阿弟肩膀。金，在这里就大哦。沙包。拍摄，可是哥嘞，哥有啥物字？哥有啥物字？高水，来，好起啦！时间到。TS 是啥？ TS 知知，你看人弟弟拢知影，知有啥物字？尊心，尊心，哦，尊心对，尊。尊喜，各尊是哎呦，各准，还有够准，够准啊这，哦加这里啊，KH 是科，他的麦克安尼卡刀，啊，哎呦，冰卡刀，啊，变卡都哦，好，行到第6架，通啊摕一块大片，对，收起来，想要去摕大饼，大片，好，五行标，好啊，标你摕啥？妈祖鱼，打给你，来加，所以袂歹哦。五行厉害，这关就是五行给拍落来，对，拍一块。扫落来，第2关准备接招，现在。有话做你讲，身为探险队员，开炮来弹海贼，若拍到两个海贼，就有一摆做过的机会。我就来看恁伫咧时间内会当完成几句，
我伫遮祝福你，祝福你永远写袂掉。哎呦，气势真好哦！后生因摕一片尔，因这关一定会就想要摕愈济啦。是，所以你就尽量爱把握时间啦。哈，准度最重要的，知无？知。好来，我跟你讲，安怎摕到大片？两地一块大片，4地两块大片。哦，来啊，恁若是有才调，就加摕一挂。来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！开始。开始啊！哈，哦，你会准无？哎呀，定哦，有跟你共你的哦。哎呦，伊就弹伊家己的哩啦。好，想看卖哦，第二个你、第三个你会当讲啥哈？哎呦，真准！会看头前。游泳池一定会有救生员。哎呦，厉害哎啦！呀，后一位，哎，袂歹呢，速哎呦，度就美哦。他扣出来啊，看到什么bonus出来啊！哦吼，哦，波他呢？准啊哎，！那较准哈，因一粒一地咧。你瞄足紧，看好哦。真正就认真咧瞄。哎呦，好，看头前。穿一好的衫，甲穿一歹的衫，穿起来就是有差。哇，对，哎，厉害嘞！对，我有听到。哎后一位他的 boss 就是青。哦，想袂到。太生气，想看卖第二个迄个里面啥？嘿，啊！等一哦。太厉害！哎，真正不你准呢，你对啊，常常摕你开刀呢。第二个你哦，这个，哎呦，等一哦。哎，差着金大掉囊啦。卡啦。哇，快点，我自己。好，有看到要倒啊！看嘛，已经跑啊，啊，哎，对倒啊，啊！哎，把准绳。哎，有遵守看头前。安怎？走，夜市啊有咧卖肉燥饭，甲控肉饭。哎呦，夜市啊，伊在食肉燥对饭。啦好，上尾一题，想袂到，已經來到第4題咯。哎，还有1分鐘的時間呢。你那这厉害啊！好，想看卖哦，第二個你。哦，哎，你有还搞我怕呢？準呢，無簡單瞄一个，呢。要瞄一个哦。哇，手強啊！因為要着好康的物件，阿母心情就好。哦，對。都厲害啦！無啊，互恁家己一個破聲。準度，甲因在去做父的能力，都真好。攏真好。想袂到遮爾厲害。好，甲 bonus 的青，佮通安怎做？我穿的衫就好看。哦，我就有自信，就有自信真有自信。啊，静怡，你来试一题看卖。啊，无你试一个青甲歹好，另外一个你歹，青甲歹安怎做句？啊是其他同学有想到就会使讲。我知影。哦，你讲。歹歹的衫无好穿。歹的衫，哎呦，嘛是会用的啊。嘛是会用的。 4题拢对，摕2片，佮加上 bonus 3题，请摕来， 3题。太严出来哦。看摕到啥哦？大声甲读出来。你米黑。你黑，的啊个有有啥？龟对哦，哦。对哦。下个一题哦，经你教伊的拢会使。等一下，文班。班好来，摕来打。哦，这是第2关对不？第二关，哇，最后一关啊，等好下会当讲，互因拼转来啊。上尾关，阮绝对要收起来。来，准备接招，准备卡。小人无同款，这关互恁来到阮的尊元对战，一人抽一张题目，其中有一个人的题目会甲别人无同。虽然形容家己的题目了后，最后把迄个无同款的人抓出来。嘿嘿，探险队，恁敢有阮这干巧？啊，我是讲，恁敢有阮这巧啦？非常的期待，我徛一只，你笑迄效果恐怖。因为我笑一声，甲别人无共款。哦，我来讲，啥人无共款？嗯，真正是，恁需要好好思考着，恁抽到的牌，啊，恁爱去想看卖别人可能是抽到啥，知无？
莫讲甲伤接近你的答案，啊，毋过是爱甲你的答案有符合，知无？知。就是袂当互一下就摇出来。对，袂使一声就错。好啦，我是感觉吼，恁要先抽牌就知影。嘿，啊，毋过要安怎摕到大片咧？恁若是赢过阮1分，恁就一块大片；赢超过2分，就是2块大片。嘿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来准备哦，来抽请牌。先家己看一个哦。袂用去边仔人看到哦，绝对袂用的哦。看到就一只出局啊！看出去。安尼你免。来好，啊，看完了，插伫头前，请插伫头前。好啊。拢知影家己的题目是啥哦？知影。开始要第1轮哦。准备。来哦，现来甲。来，咱来第一位。看完了，插伫头前，请插伫头前。好啊。拢知影家己的题目是啥哦？知影。开始要第1轮哦。准备。来哦，现来甲。来，咱来第一位先讲。朋友。这个物件我上爱食。上爱食。好，上来爱食啊第2个。这个物件食起来咸咸。哦，食起来咸咸，吃起来咸。咸。好，来。这个物件，伊通啊做足侪色水的。就得吸水的。吸水，伊会当做吸安水尼。适合顶风。伊是白色的。白色的。白色的。好，好，我来统整一下哦。嘿，第一轮。第一个讲是吼，我上爱食的。第二个讲的是呢，食起来咸咸。啊，第三个讲哦，会当做足侪色水的。第四位是讲伊是白色的。哦。好，安尼大家拢会记得吼。安尼咱要准备来第2轮啊吼，啊，搁想一下，来第2轮的1号。这个物件一般拢放在灶骹。哦。放伫灶骹。灶骹，安尼好，来2号。这个物件会用到料理顶。料理顶块。第料理就对了。料理安尼无共款哦。然后，伊的体积足细，一粒目镜。一粒目镜足细粒的，足细粒的，足细粒的。好，来4号。伊伤惊的时阵会用到。哦。收收惊的时阵会用到。时阵会用到。哦。会惊。好，咱咧即马就是第1轮甲2轮讲了嘛，咱就甲整理一个。第一个1号呢，就是讲伊上介意食的，啊吼，一般拢放伫咧灶骹。好2号讲的是呢，食起来咸咸。第二个是讲的哦，料理会用到的。对，啊3号是吼，会当做真侪色水，啊体积吼足细粒啊。 4号通道讲的是呢，伊是白色的，佮再来讲收件会用到的。对，好，来小想看卖啊！你若是感觉家己唔对，嘛会当投互家己哦。对，好，安尼恁想好啊未？想好啊未？足歹想的呢。咱要开始投票，各位，好，准备好啊未？安尼就准备，请投票。几号？几号？哎呦，真精彩哦！1号、3号、1号、3号，哎，1号、3号、1号、3号哦。嘿，咱吼内底上侪呢是这个盐，啊吼上敢若有一个是糖，啊，请问一下吼，迄个糖的请举手。啊，唔想看啦。1号是糖啦，啊，毋过吼，足奇怪，嘿，这个3号、2号是安怎投互3号？因为，是不是因为我讲是因为色水？水，我听讲做这种的，因因为有这种咪咪糖伊会用做做侪色水的，你知无？我是盐啊，但是因为盐嘛，通用做侪色水的啊。因为即嘛彩色的盐，尤其是迄个台南遐有一个，七个对，盐酸。遐拢会做一寡较无共款的、较有特色的，伊就来做一寡幸运色。哦，你是蓝色，我就甲你用蓝色；啊，粉蓝色用粉啊，蓝色。毋过我知伊的想法就是迄个棉花糖，就是对，糖。特色。哦，哎呦，我哪见你的老干啦，歹势啦，我你误会啊，你啦。都问一下好啊，4号想讲你现在倒啊？选3号。因颜色。嘛是色嘛是水啦。色水的，啊是你家己害的。啊，毋过你无感觉讲
伊上爱食的，像的讲爱食盐。有，哎，真正有。哦，你爱食盐哦？你无介意食糖，你爱食盐是无？啊，你看嘛是有啊，嘛是有这种人啊，不过我啊。爱食醋啊。唔通啊！伊有1分嘛。对。啊，不过因无因为因半分。两个无半啊，分。我嘛1分，你家有少1分。 1分比1分就无半点，无半你连赢1分拢无，歹势啦！这关无互你摕到半底大片。林峰，你感觉今仔日有机会摕到宝藏吗？嘛是有。因为我来讲，迄个靠运气的。对啊，就一半运气运气。好，咱就来看卖啊，因敢摕到宝藏嘞？现在个。来哟，来到摕宝藏这个关卡，不信。即马已经要摕宝藏啊，应该无遐紧张啊啦吼。无啊。你讲啊，你莫讲。没啦，伊即摆已经足自在啊。主人啊，对，自然自在。今日好耍无？好爽。好耍哦，来，给你摆者。水，一定要过来耍，你台语讲得真好。啊，你有想要耍位无？小讨论一下要。换位无？电讲要耍？免，免。非得就是一半一半的机会。对啊。到咱的武神，手甲放起哩，超过1空才有准算。武神，请背。歹势，差一丝丝啊尔，啊，我紧，咱有金箍箍啦！你看金死死，我拍开互你看卖好无？金空长长棍，你看哦，这才拍。有无？哦，有无？金色的哦。金死死死个目睭拢会疼。好好啊，甲伊收藏起来。来，摕好，这个要送你，每一个人拢有一个。啊，今仔日虽然有淡薄紧张，啊，毋过参悟落来心情啥款？足欢喜。足欢喜，你看欢喜。有当时啊，欢喜甲伊想要喊出来，迄就是真正欢喜。来，啊你咧？紧张甲欢喜。紧张甲欢喜咯，大家拢是的，大家拢是紧张甲欢喜。啊你咧？非常欢喜。非常欢喜，非常了不起。丁峰你咧？我嘛是非常欢喜。赞啦，因台语能力拢真好。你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我想爱台语。